说起天上人间这四个字儿，哎呦，那可是如雷贯耳，人们立刻会想到北京那家高档的娱乐会所来。其实啊，在湖南省衡阳市也有个天上人间，也是一家娱乐场所，在当地那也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今年的4月19号，这衡阳的天上人间呢，更是引起了全国的关注了。因为在这一天，天上人间老板尹健还有他的同伙们被押上法庭接受审判。那这尹健究竟是何许人也？天上人间里边到底都藏着些什么呢？这里就是衡阳市中级人民法院，以尹健为首的黑恶团伙呢，在这里接受法律的审判。在审判当天，公诉员用了将近3个小时的时间，才将尹健等人的起诉书宣读完毕。现在开始法庭调查，首先进行本案刑事部分的法庭调查。先请公诉人宣读起诉书。被告人尹健，绰号东北佬，外号东哥。这就是天上人间的老板尹健，1969年出生在湖南省的长宁市，今年42岁。从2005年开始，他就控制了衡阳最大的娱乐场所天上人间，并在此容留他人吸毒，组织女子卖淫。在他手下有着几十名打手，尹健成为了衡阳赫赫有名的黑道大哥。被告人尹健为首的黑社会性质组织有不成文的组织规矩，主要内容有：一，小弟必须尊重了大哥，鞍前马后服侍大哥，树立大哥的地位和权威；二，小弟要绝对服从大哥的命令和指挥。检察机关对以尹健为首的黑社会性质组织34人提起了公诉，罪名包括这个涉嫌组织领导参加黑社会性质组织罪、故意杀人罪、容留吸毒罪、组织卖淫罪、嫖宿幼女等等16项罪行。光从这些你就足可见这个团伙的累累罪行了。那么以尹健为首的黑社会团伙是如何覆灭的呢？这就要提到一个人。2009年4月，徐发科担任衡阳市公安局新一任的局长，上任不久，他就亲自带人暗访了天上人间娱乐场。他来了刚好一个月嘛，没有几个人的，他是自己亲自到场所去。到场所去以后，带了那个朋友的帖子，就给他来，朋友兄弟，来一口。就在上任之前，徐发哥就听说了天上人间娱乐城的种种劣迹，但没想到竟然会猖獗到如此地步。徐发哥下定决心一定要打掉天上人间，他把这个任务交给了谢先进副局长。接到这个任务以后啊，确实感到压力非常之大。天上人间呢，在衡阳市鼎鼎有名，那这个东北佬这个人在社会上的这个影响力啊也是比较大的。谢先进之前一直担任衡阳市衡阳县公安局局长，对于天上人间娱乐城的大名也是早有耳闻。而对于尹健，谢先进并不陌生，早年前他曾经亲自抓捕过尹健。97年抓过东北佬，但是没一点名气，也是一个小混混吧。这曾经的小混混如今变成什么黑老大了，比起以前那也是更嚣张狡猾了。因为谢先进知道啊，之前警方啊也曾多次调查过尹健，但是都没有掌握到一些确凿的证据来，他就隐约地感觉到，在这个尹健的背后啊，应该有一张庞大的关系网。为了避免泄密，也为了收集到证据，这时候谢先进给一个人打了一个电话。晚上11、12点钟呢，打我电话，他说有个任务交给你。杨新宇原来是衡阳市下属县里的，对衡阳市区的情况不大了解，而谢先进正是看中了这一点。我们是县里面的警察，到市里边来我们就是一头雾水了。谢先进又挑选了两个同样情况的民警，组成了专案组，共同来执行这项特殊的任务。我们手机都不能用，全部是新发的那个卡给我们。为了摸清天上人间的情况，专案组决定派卧底深入其内部，掌握他们的犯罪证据。在天上人间附近的一家宾馆里，谢先进给三个民警每人发了一张新的电话卡和一笔活动经费，并向三个人下了命令，每天晚上必须要去天上人间消费，记录下所有的犯罪证据、地形图和人员构成等。三位民警化妆成生意人，走进了天上人间。到处的那个音乐声啊，还有那个吸了那个 K 粉的那些在场子乱窜的、啊。
挺混乱的。在天上人间内部的包厢里，许多衣着时髦的年轻人围坐在桌子边，每个人手里都拿着一个吸管，肆无忌惮地当着众人的面吸食着毒品，真是无所顾忌。我们知道这个吸食毒品是违法行为，一般这个瘾君子那都是东躲西藏，跑到一个隐蔽的地方吸上那么两口，生怕着被警方给抓获。可你看了在这天上人间了吗，公开吸毒，哎呀，那吸毒就跟喝饮料一样，是稀松平常。你说这地方都无法无天到什么地步了吧，美色、毒品、淫乱、颓废，这就是三个民警进入天上人间的第一感受。这如果不是为了取证掌握情况，估计这仨民警连一秒钟都不愿在这多待了。可现在不行啊，那是执行任务，不仅要常来，还得跟那些人打成一片，取得他们的信任。这最基本的就是一块吸食毒品，否则对方一看你就是一另类啊，哎，不是圈子里边的人，很可能就会暴露身份了。可吸毒是违法的，你说作为警察他真的能去吸毒吗？那么这仨民警他究竟该怎么办呢？从那个药店买那个葡萄糖，拿到那个场所里边，也放到那个吸毒一些工具上，也装模作样的跟那些吸那可粉一样的。假装吸毒，这是民警伪装的第一步。为了进一步获取对方的信，三个民警还大把的花钱，每天他们都定下最大的包厢，小费也给得非常阔绰。通过吸毒买毒品，民警很快就掌握了天上人间贩毒人员的情况。同时这几个民警还在天上人间的入口处悄悄地安装了摄像头，从而掌握到天上人间更多的内情。毒品的危害那是人所共知，警方现在通过专案组民警的调查已经掌握了相关的犯罪证据了。谢先进副局长决定啊，可以打掉这个毒窝了。2009年6月3号，几百名民警突然出现在了天上人间娱乐场。然而当警察进入现场时却愣了，整个天上人间里看不到几个人，事先锁定的主要犯罪嫌疑人也消失得无影无踪，究竟是怎么回事呢？民警回看了监控录像才发现，就在他们到达前的一个小时，天上人间似乎发生了火灾一样，突然涌出了大量人员，纷纷是四散而逃，不明不白的那个人就出来了。当时是晚上12点左右，而这个时间是平时娱乐城生意最好的时候，按照常理娱乐城绝对不会在这个时候关门。像这种情况嘛，你肯定是有人通风报信。一个月之后的7月9号，警方又组织了第二次抓捕，行动前一个小时才通知了所有民警，然而这次行动仍然没有成功。几次抓捕失败，这谢局长明白了，公安局内部有中层甚至是高层领导在为天上人间的老板通风报信，内贼隐藏得很深呐。那如何来揪出这个内鬼呢？很快通过这个秘密摄像头，警方发现了一些疑点。在6月3号警方第一次突袭天上人间的头一天呢，衡阳市石鼓区公安分局也对这个天上人间进行过一次清查行动，还抓获了十几名的吸毒人员。然而这次行动啊，让这个谢先进却觉得有些不大正常。这是专案组在天上人间门口用隐蔽的摄像头所拍摄下的场景，画面的内容记录的是6月2号石鼓区公安分局的相关人员对天上人间进行查处。通过视频画面，专案组感觉到很多不正常的现象。当警车开过来的时候，没有亮警灯，也没有拉警报器，从车上下来的几个民警笑嘻嘻地走进了天上人间，完全不像是在执行公务的样子，倒很像是去消费。十几分钟之后，民警从天上人间里带出来十几个人，仍然是有说有笑，不像是警察和犯罪嫌疑人之间的关系，倒像是朋友。谢先进判断这次石鼓分局的抓捕行动只是做做样子，目的就是为了撇清自己和天上人间的关系，而这正表明引荐的内线就隐藏在石鼓区公安分局内部。前面工作炮台了，惊动他们了。因为前几次的抓捕行动已经引起了引荐的警觉，此时的谢先进也发现引荐也正在暗中对公安局的一举一动进行了监视。在掌握了这个情况之后，衡阳警方为了不打草惊蛇，秘密准备了第三次抓捕行动。只有几个人，所有的工作都是保密的。10月8号晚上，副局长谢先进以拉链的名义将几百名民警集中在了衡阳县武装部。第三个时间呢，就是这个我们整体的行动路线考虑其他方面的因素，
这个可能有咬到一点，就大家克服一下困难。而且今天的啊，这地面的保险啊，人数相当多，据初步估计至少达到200到300人。他得了不轻的，有可能直接跟我们公开有抵触的。就在这点问题下啊，我相信啊，请大家不管是我们啊消防官也好，还是我们的巡逻队员，一定在最短的时间内有制服啊，有制服啊，就是叫那些反抗的人员。10月9号凌晨3点，警方兵分两路，一路直扑天上人间，一路抓捕尹健。出警察，去去去去去去去起来起来起来，快点！干啥呀？我不知道。等。专案组成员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冲进了衡阳天上人间娱乐城，迅速控制了现场局面。众多的犯罪嫌疑人被警方，一些躲在厕所走廊角落里面的人员也被抓获。专案组成员还带了警犬入场搜寻毒品。天上人间的行动非常顺利，但是在抓捕尹健几个主要手下的时候，民警却遇到了强大阻力。我们把桌子全部把你砍了。在尹健手下的住所里，民警搜出了不少枪支。在这里，子弹在这里，在这里，好枪呢？啊，对对对。啊，没事啊，我们压缩都是不来的。是啊，没关系。而与此同时，警方也将尹健抓捕归案，至此整个行动顺利完成。你们就等他们撤离以后，你们再起好啊，好吧？通过在天上人间查获的相关证据和尹健手下人员的供述，警方了解到，以尹健为首的黑社会性质组织非法敛财2100多万元，其中尹健个人所得1965万元。该犯罪团伙共实施组织犯罪15起，造成一人死亡、两人重伤、轻伤和轻微伤者则无数。仅2008年，该团伙就贩卖毒品 K 粉近30公斤，容留数十万人次吸毒，其中吸食过量死亡一人，因吸毒引诱10余人走上了犯罪道路。尹健的手下还持有5.4、6.4等各种枪支14支，子弹100余发。尹健团伙的落网是震惊了整个衡阳市啊，很多人都不大相信嚣张一时的尹健啊就这么落入法网了。然而尹健的落网那才仅仅是个开始，该团伙究竟是如何发展壮大起来的，他背后的保护伞又到底是谁呢？这个老板尹健通过贩毒、组织卖淫等等非法活动聚敛了大量的钱财，并以此形成了一个规模完整的黑社会性质组织。经过警方的秘密调查和精心准备，一举端掉了这个毒窝。那尹健究竟是如何走到今天这一步的？他背后的保护伞又是谁呢？我身后呢，就是衡阳市著名的天上人间。虽然现在看起来有些破败，但是几年前这里却是一派繁华景象。尹健正是以此为中心，通过组织卖淫和容留吸毒等犯罪行为，聚敛起了一批庞大的财富。具有讽刺意味的是，在天上人间旁边竟然就是衡阳市青少年宫，一边是毒窝，而另一边则是孩子们活动的场所。衡阳警方将尹健团伙主要成员一举抓获后啊，随后又进行了大量的调查取证工作。今年的4月19号，由衡阳市中级人民法院正式开庭审理该团伙。被告人尹健，绰号东北佬，外号东哥。被告人周恒东，男，小学文化，无业。被告人刘飞，又名刘若飞、刘厚顺，绰号大飞。被告人邓丽君，化名邱小敏，外号小敏，女，1984年2月14日生，汉族，大学文化。15年前，还只是一个小混混的尹健离开老家去了东北，这也是他的外号“东北佬”的来历。2002年，尹健回到了衡阳，入股老乡袁某经营的天上人间。当时成为天上人间那个小股东的时候，他身边就有一帮子人了，一帮子打牛人了。他通过这样的人在天上人间场所闹事，
然后他自己再出面来解决，就是取得这种势力的。打流，这是衡阳的方言，就是指混社会的人。哎，我们常说地痞流氓小混混。尹健回到衡阳入股的天上人间呢，当时呢还只是一个以歌舞表演和 KTV 为主的正规的娱乐场所。尹健一来，哎，这娱乐场所性质就变了。为了彻底掌握这个天上人间，尹健呢就背后指使他手下的那些小弟们去捣乱，而他呢则出面再去把他摆平了。很快啊，通过这种种的手段，尹健就把其他股东全都赶走了。2004年，他成了天上人间唯一的老板。尹健这个人看问题啊，他是想都事先呢、啊，他是经过精心的一些策划，他是一个很典型的一个这个老谋心算啊，或者怎么样，奸巧地娃的这个一个角色。为了扩大天上人间的规模，尹健还专门到北京的天上人间取经，据说花费了38万元，请北京天上人间的负责人吃饭。回来之后，尹健就对经营有了新的想法。那个新型毒品当时泛滥的时候，他从中看到这个暴利，他就是把所有的包厢全部装了低音炮，改成嗨包了，容留吸毒和组织卖淫，这就是尹健的经营之道。为了实现罪恶的计划，攫取巨额的利益，尹健开始吸收社会上的闲散人员。2005年，在衡阳社会上比较有名气的混子刘飞带着他的小弟们投靠了尹健。尹健为刘飞和他的手下们安排了一个新职位，消防员。这就是这个尹健的逃避打击的幌子，他把他招来的这些人其实都是他身边的一个贴身小弟，就是他这帮子人主要就是跟着他在外面应付什么事，但是他要把这帮子人放在公司的话，因为公司他本来有一个礼宾部，他有内部的保安，再说本来一个场所像他这样的一个娱乐场所，他本来就需要这个加强这个消防意识，所以他把这帮子人冠名为消防员。而刘飞进入尹健团伙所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参与了一起故意杀人案。这个叫周洪东的是早期跟随尹健的小弟，2007年3月，周洪东和他人发生了纠纷，后来周洪东找刘飞借了一把手枪将对方打死。被告人周洪东，到你对公诉机关指控你犯有故意杀人罪有什么意见？我没故意杀人。你是否找刘飞借了枪？是。当时有没有子弹？我不晓得有子弹。你是否对王亚辉开了枪？我不是，因为开枪我就顶了去了。你只要回了我，你开了枪没有？有没开枪？周洪东是否找你借了一把枪？是。是一把什么枪？那个60吧，放60。你对公诉机关指控你犯有故意杀人罪有什么意见？有意见，这个是。跟我没关系。对于这起故意杀人案，尹健实际上是知道的，因为事发之后刘飞把这事儿告诉了尹健。刘飞后来找了你？没有。他一直没跟你联系过？没有。这个事不关我的事，他也不敢和我说，他也不会跟我说。你是否找过尹健？找他去要去去面把我的事情摆平。被告人尹健为房事太扩大，经多方打听打点疏通关系，并赔偿被害人王亚飞10万元。尹健之所以这样做，就是因为他是大哥，而在尹健团伙内按照规矩，大哥是要罩着小弟，做大哥的要尽能力去罩着小弟，去帮小弟，小弟有难就要想办法找关系摆平。正是因为尹健的从中操作，这起故意杀人案件看似已经有了结果，而实际上呢，无论是周洪东还是这个刘飞都没有受到法律的制裁。几个人躲了一段时间之后啊，哎，又出现在天上人间了。而这个时候尹健的天上人间呢，也因为一个女人的出现更加火爆了起来。她叫段丽娟，是尹健的情妇，也是尹健团伙里唯一一个有大学学历的管理者，其实就是一个卖淫的主要组织者。段丽娟和尹健两个人在深圳的一家娱乐场所认识，带着一帮子小弟到深圳那去考察那些深圳那边那个娱乐场所的那种经营的模式。当时段丽娟在那边，她手里面已经有一摊子那个模特。尹健当时所看中的，也就是看中她手里面有这些那个模特嘛。这些所谓的模特，其实都是一些失足妇女。
他们一方面引诱或者是陪着顾客洗成毒品，另一方面也提供性服务。他一个幌子就是什么，他模特出产，他是以请假的名义请假出去，然后罚款，他实际上罚的这个款就是这个模特卖淫所得的这个非法收入。而段丽娟则在幕后控制着这些小姐。段丽娟今年才28岁，年纪不大，但却是引荐团伙的核心成员。在天上人间公司任什么职务？知客部主管。有没有嗨包？嗯，有。嗯，有人在里面嗨没有？打 K。你知不知道？我知道。嗯，你提供不提供嗨妹给这个嗨包里面打 K 的那些人？嗯，有。尊敬的审判长、审判员，你们好。因为我的法律意识淡薄，最终让我走到了今天这一步。我辜负了父母对我的殷切希望和谆谆教诲。我希望审判长和审判员给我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让我重新能继续出去教训我的父母。谢谢。毒品和美女是天上人间的两块招牌啊，也正是靠着这两件法宝，尹健是聚敛了大量的财富。这尹健也觉得自个儿的确像个大哥了。这人呢，喜欢录像，爱显摆自个儿。警方曾经在尹健的住所搜到几段视频，哎呦，那里边的尹健大哥味儿十足啊，很像那个港台电影里的黑道大佬。这是2009年4月，尹健在游览横山时拍的一段视频，画面虽然不长，但足可以看出尹健当时的排场有多大。尹健他本身，虽然他有时候，像我们在跟他接触过程中啊，他本身他是强调说啊，他不要这样搞，啊，不要让大家认为我是个黑社会。其实他心里的想法，他就是想成为黑社会老大。虽然自认为是大哥，但尹健的心里还是很清楚的。自己从事的是非法勾当，现在所有的这一切都是空中楼阁。要想保住自己的利益，靠手下这帮瘤子们是不可能的，必须得找到保护伞。于是尹健开始搜索目标，很快他就找到了对象。陈小平，原衡阳市石鼓区公安分局副局长。贺韩国，原石鼓区公安分局禁毒大队大队长。你对公诉机关指控你犯受贿罪有什么意见？什么时候认识这个尹健的？2005年底，他一个人搞那个天上人间的时候。哦，你们两个人关系怎么样？还可以。还可以。嗯，后来成朋友关系了。尹健送给你多少钱？我在检察机关交的那是6万块钱。你帮过他的忙没有？嗯，怎么帮忙？就是在09年，简单的讲一下。09年6月4号还是6号去了。嗯，当我的衡阳县公安局要查天上人间的时候，你打了个电话是吧？打了个电话告诉尹健。正是陈小平的这个电话，让衡阳市公安局精心准备的第一次抓捕行动落空。而为了掩人耳目，陈小平还多次要求尹健安排两个包厢让他去带队查处。相比陈小平，贺韩国作为禁毒大队的大队长，是直接负责打击石鼓区辖区内所有毒品犯罪的。而对于天上人间里的贩毒吸毒活动，他又是如何处理的呢？被告人贺韩国到。此诉书指控你犯有受贿罪，你是否认罪？我不认可。你是什么时候认的被告人尹健的？记不清了。记不清了。嗯，你们俩人关系怎么样？没有关系，这是工作上的关系。没有关系。没有性格关系。就是你也没有什么生意往来啊，合作伙伴啊，这方面。但我跟你那天那个尹健总共送了你多少钱？从2005年到2009年分七次。分七次。中秋节2000，春节3000，总共加在一起17500块钱。正是因为有了陈小平包庇，尹健的天上人间才会在长达5年的时间里一直是平平安安。应该说天上人间它是带动了衡阳的一个娱乐，首先这个违法犯罪的一个可能一个根源，原来就是在天上人间，它是衡阳的娱乐界的老大。这个在尹健的眼里啊，所谓的娱乐业那就是毒品和卖淫这些事儿。
不知道在他的娱乐业里边，有多少年轻人因为毒品而倾家荡产，又有多少人走上了犯罪的道路啊！哎呀，这人作恶真是太多了。这引荐赚来的大把黑钱，而给社会带来了多大的危害，这是难以估量的。虽然这个湖南衡阳的天上人间倒了，然而我们还要警惕更多的天上人间呢，还有他们背后的保护伞。目前对引荐为首的黑社会组织犯罪团伙呢，衡阳市中级人民法院正在调查审理中，相信不久之后这些人将会得到正义的审判。好，今天故事就说到这儿。